就在国庆节结束的最后一天，昨天，一切都是那么的突如其来。鹿晗公开了自己的女友，她就是国民闺女关晓彤。关晓彤也在第一时间呼应鹿晗，都说恋爱中的人是幸福的，看来就是不一样。最近，关晓彤长发披肩现身机场，带着和鹿晗同款手表露甜笑，心情很好。网友祝福道：恋爱正在进行时就是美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调皮的同时更是可爱至极。关晓彤机场比剪刀手卖萌好俏皮，心情淡好，一身休闲装玩转随性范。恋爱中的关晓彤就是美，鹿晗和关晓彤走到一起也是很不错了，他们两个人的颜值都是很高，小编还是挺看好他们两个，毕竟爱情都是自私的。